学校会针对每一科，我说是每一科，尽量都会有类似的像这样活动。那这个游戏是我目前觉得跟数学课比较有关系的，所以请各位来试着上一堂课。所以请你们往前面看一下啊，记得老师有准备很多。等一下我们请到14星老师来为我们讲解，不用关那么多，你们看不到。然后呢，然后请所有人员分成3组，平均分散，好不好？然后这边做一组，后面做一组，然后那边做一组。等一下会有3个数学老师随着当讲完之后，会有3个数学老师跟着你们玩，然后顺便会出题目问你。这样没问题？这样没问题？有没有问题啊？没有，要回答。那我们今天最主要的目标就是，注意听，我们今天最主要目标就是我们来看看这个课程，这样子的课程有没有办法引起你们上数学兴趣？不然你们每次数学好像快要睡着。这样可以吗？这可能吗？好，那我们欢迎施欣老师来了。原则上是这样啊。哎，大家坐下来吧，我也要看。原则上是这样，我们这个课程如果开的话，就是理论上可能会讲一些，比如假设这个现在是跟数学有关系的桌游，可能讲一些基本的数学，可能这里用到的数学观念，然后再让你们下去玩哦。那我们以后想要的做法是2个，透过桌游，看可不可以从里面发展出跟我们课程有关系的。我举个例子，他当初设计这一套，他一定不是针对数学来做的，但是我们发现它跟数学有关系。也许某一道它也不是针对某一个科目，结果你发现可以把国文融入，我们希望是这样。第2个，最好还可以怎样？我们发展自己的桌游，而且针对我们的课程去发展。那你们听有意思？听哦。但是我们目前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先由坊间已经做好的桌游，然后把我们的课程融入，可以跟什么结合？这样是我们想要的。那我等一下要讲了，其实我是针对，你们都刚学过这个，应该很简单。我想要讲的是，我用很简单的几率的观念，然后等一下你就可以玩这个。在玩的过程中，你要去算一下，因为你都要做评判嘛。你要做评判，我要知道说这一支是几率比较大，还是那一支几率比较大会得第1名，这个意思哦。那等一下，我这里没有讲规则哦。规则的时候就是跟我们分组的时候，各个老师再去讲规则，有东西讲会比较好一点，就是玩这个的规则。那在玩到过程中某一个情景的时候，我们会可能好，现在我们有准备纸张哦，会叫你去算一下。比如说现在只剩下2个骰子还没丢，那你等一下去算出是白色的肉头会第1名，还是绿色的肉头会第1名，他们的几率是多少？那听我意思不？其实我们给你的时候很简单的，你不用去害怕。这个东西都是与生俱来，你就会，你会分析，你就知道怎么做。所以我等一下讲的观念就很简单。我第1个讲几率的定义，会晓吧？5点几率会晓吧？那很简单，增效，投10颗中3颗，是我们命中率多少？这你就会晓嘛。所以第1个我讲5点几率，这基本定义而已。第2个我讲一下乘法的法则跟数形题，因为它里面可能会用到。第3个你们还没学过的期望值，那其实期望值也很简单，期望值还没改嘛哈。好，我讲的很简单哦，其实你注意看啊，不要看到睡着了哦。这我把它给它一个名称，叫阿拉伯贵族的休闲活动了啊。我建文姐。原本有用音乐这样在这种气氛下，我很想睡着。赛骆驼，好。我讲慢一点，其实很简单的，你应该觉得很无聊。第1个，想象自己是一个阿拉伯贵族，可能是这样，或者是这样，好，然后呢，喝着红酒，手握着钞票，悠闲的赛骆驼啊。那是这样赛骆驼的吗？其实他们真的可能是这样赛骆驼。那还是这样赛骆驼呢？有人坐在上面。
但是需要这么麻烦吗？我告诉你，不需要这么辛苦。我们只要怎样玩一个2014年得到最佳游戏的，轻松上桌就可以厮杀了啊，就是这个骆驼大赛啊。那我现在放的这是原文的了哈，我们那个是中文版哈，那没有关系。那如果你想要赢得钱的话，你就不能不知道几率了哈。好，我举个例子，这超简单的，建萌姐丢一个正常的公正骰子，出现2点的几率多少？2/6哦。好，没问题，很好。这个6是怎么来的？6种点数，你丢出来的可能状况是不是有6种？好，那个1是怎么来的？2点。什么2点？那个2就是出现2点的方法数是只有1种而已。哦，所以它古典几率那个精神就这样而已嘛。下面就是分所有可能状况，上面就是你要探讨那一种状况是几种哦。所以古典几率的定义是这样讲，这个应该很清楚。我原本放这个是希望有老师来，比如说可能国文老师来，他数学一定很烂的，所以基本上定义是这样而已的，没有问题吧 ？NS 就是我们讲的什么？样本空间有没有问题？没有哈，样本空间丢一个骰子，一颗骰子就6种状况嘛，所以这就是这样而已。所以这个你看你都会嘛，多简单。第二个，那如果我改变一下，今天还是一个公正骰子，为什么我们平常讲公正啊？建萌姐，就是它有6面，每一面出现的几率是不一样的，我们这么公正。那现在这个骰子啊，它怎样？有6面还是有6面？但是它这不是1到6点，它是1点有2面，2点有2面，3点也2面，这样有问题吗？为什么会这样用？因为我们等一下骰子就是这样。好，所以呢，请问一下，丢出2点的几率变成多少了？为什么？很好，因为总共可能状况有6种，但是它有占2种哦，就这样。好，例子3，假设现在盒子里面，因为我们等一下倒出来是一个金字塔哦，我就把它称为盒子。这盒子里面现在有2颗骰子，一颗是橘色，一颗是绿色，各刚才我讲的那一个骰子哦，各2面的。那请问一下，倒出来我只能一次能倒1颗，我倒出来是橘色，而且是2点的几率是多少？按照什么？为什么1/2？对，那第一个2颗要倒出1颗，是不是1/2的几率倒出橘色的？而橘色又有6面啊，但是2点是不是1/3？所以你看，你都知道把它乘起来，为什么你不会把它加起来？这就是你的自然能力。你看数学，大家都有自然能力哦，所以你会知道要把它乘起来嘛哦。那这个其实是，不是吗？同意吗？这个就是所谓的乘法法则在里面，还有树形图。所以我们把大部分都这样。我这里用的，我只是这样写：一个盒子倒出绿色的是1/2的机会，橘色是1/2，而每一种颜色它的1点2点几率都是1/3，所以倒出橘色又2点的几率就是1/2又1/3，乘起来等于6/6。所以等一下你就是这样算而已的，你拢会晓，那个空袂晓哦，所以就只有这样而已。到这里有问题吗？会太快吗？会很智障吗？会了哦。好，期望值是你们没学过的，那简单就用很简单的，我就写一个事件期望值，就是所谓的发生的几率乘以报酬。等一下我们有报酬，上面就是报酬钱呢。如果他得到第1名，我可能给你5块钱哦，这个5块钱就是你的报酬。得到第一名，他可能只有1/3的几率得到第1名，所以请问一下这一次的报酬是多少？1/3乘以6，安尼尔，你也晓呗？这报酬很常见哦，你平常时那边乐透的是也在算报酬啊，也可以算他的期望值哦。好，但是他如果有可能有几种状况呢？比如说举个例子，出现1点，他可能只能得到3块钱；出现2点呢，他可以得到5块钱；出现3点的时候得到多少钱？那你就把每一种状况都利用几率乘以报酬，全部把它加起来，就是这个整试验的期望值。这样听得懂意思吗？听有无？好，又有一个例子了。丢1枚公正的硬币啊，硬币就是正反2面，那出现几率公正的出现几率都是1/2的啊。如果出现正面是给你8块钱，出现反面给你2块钱，请问一下丢一次的期望值是多少？5啊，那什么？对嘛？
有史以来，你会发现今天上数学课最认真。好，所以是5块钱哦。好，那请问一下，如果我说你今天要来玩这个游戏哦，你要先付6块钱，请问一下这个游戏值得玩吗？不知道。为什么不行？期望值是5吗？期望值是5，啊这边是6，所以你赔1块，你真的会赔1块吗？你铁定不会赔1块。为什么？你不是得到8块，就是得到2块，那你要付6块，你怎么会赔1块？哦，事实上也是赔1块，到底在讲什么？这个期望值的意思是哦，它不会赔1块。我举个例子啊，乐透，什么叫做期望值或者乐透？你知道吗？假设今天你把所有的彩券全部买回去，所有的奖金是你的，对不对？假设他发行100万张，你100万张全部买回去，那你所有的奖金是不是都是你的？那你的总奖金是不是那么多？那你把它除以100万张，平均1张是多少钱？比如说你平均起来可能1张只有20块，这就是它期望值。但是你买1张却是50块，所以表示你平均买1张你就赔多少钱啊？30块。所以这个理论上这个是不是要不要去玩啊？不要玩，长久玩下来你铁定会赔的啦。但是为什么还有那么多人要去买乐透呢？以小博大嘛，对不对？那政府常常跟我们讲，为什么明知道赔你要去买呢？因为这是做爱心。好，这个值得玩吗？我告诉你，你自己说看看啊，你觉得值得玩？有些人就是赌性坚强，他就会去玩。我想我会得到8块钱啊。哦，好。接下来例子5，鲁夫啊，在玩骆驼大赛的时候，轮到他发现啊，这个就是我把它用一个情境放进去，你看一下。跨额，他现在就是如果他压绿骆驼，他有7/6的机会得到第1名，7/3的机会得到第2名，有7/2的机会得到其他名次啊。那得到第1名，他可以给他5块钱；如果你压他得到第2名，他得到1块钱，其他就要赔1块。另外，他也可以不要压绿骆驼，他可以这样，我选择。